今天我要跟各位分享我的素食料理的影片都是怎么来，因为很显然的，我不可能所有的料理都会，一定是要经过研究，然后思考要怎么去化解困难，遇到问题的时候要怎么去处理。那今天我就带着各位跟我一起去看我的素食影片制作过程吧。那首先我们必须要做的，并不是到厨房，而是到电脑。或许你会觉得，为什么做料理的影片跟电脑有关系呢？不是应该去找师傅，或者是去问会做的人吗？怎么会是电脑呢？没错，我们第一站来到电脑就是为了搜寻。假设我今天是要做油饭，但是我不知道油饭要怎么做的话，那我做法是我会到 YouTube 上去搜寻油饭。当然，我们光是搜寻油饭出来的有可能不是我们要的东西，因为你光是搜寻油饭，它是会给你荤食跟素食的食谱。当然，不是说荤食食谱就没有参考价值。我们今天要比较精准一点，所以我们就打上素食。我们就去搜寻素食的油饭。那我搜寻完之后，通常我就是最上面的一看下来哈。如果假设我看了第一个之后，我就有一个大概的方向的话，那我可能会再多看1-2部，去看看有没有什么是我需要去注意，或者人家做的方法是不一样的。好的，那我们刚刚看完影片之后，我们发现要做油饭，大多数都是需要蒸笼的。这就代表我们必须要去买一个蒸笼才可以做油饭嘛。那刚好在其中一个影片，我们也有看到人家是如何不用蒸笼的方式去做油饭。那我们就以这个为基准，加上之前的一些料理的方法，我们去试着做出我们的油饭。那我们看到它除了蒸笼以外，或者是电锅，我们还需要蒸米饭的网子。但是如果我们没有网子的话，我们要怎么去做？这就是我们要去思考的地方。当然我们没有网子，但是我们可以用做豆浆的棉布下去代替。那我们没有电锅没关系，我们用我们的电子锅下去试看看。那么看完刚刚的影片之后，我们就试着来做我们的油饭。那我会用的是毛豆、红萝卜丁、香菇丝、香菇头、素料又称素肉条。当然，他建议我们如果是要做油饭的话，我们需要用长糯米，但是我们今天就用圆糯米来试试看，看做出来的口感如何。好，那我们就话不多说，我们先去泡我们的糯米，还有我们的素料，因为我们这些干料先要泡水之后，才可以拿来做油饭。那我们现在才是正式的进厨房的时候，我们就先去泡我们的糯米跟我们的干料吧。好，那我们就用我们的原糯米。那因为我们是要试做的，所以我们就用1杯的原糯米。然后我们洗干净之后就给它泡水，这样子。因为刚才的影片有说到，我们糯米要泡的话，要泡至少3个小时，所以我们就这样子让它先泡着3个小时。接下来我们来泡我们的香菇跟香菇头。好，那我们香菇跟香菇头呢，要泡的时候，如果时间不够的话，用热水去泡它，它会减少泡香菇的时间。那我们这个香菇呢，就稍微用清水稍微冲一下，把脏东西冲掉。轻轻冲完之后，我们给它放在碗里面，加入我们的热水。为什么我们需要先给它冲一下？因为我之后要用这个香菇的水加到我们油饭里面，所以我希望说，为了避免说有可能有灰尘脏东西在上面，我先用清水稍微冲一下。那我们就这样子让它们泡着。那接下来我们来泡我们的素料。好的，那我们香菇头泡软的时候，我们就用1块布垫在我们的砧板下面，这样子我们在敲的时候比较不会有声音。那我们的香菇头要给它拍松，这个人家是拍肉的，我们也可以拿来拍香菇头。那我们香菇头先把它的
多余的水分挤出来。然后，如果你的香菇头有类似这一种这种东西的话，要给它削掉。触感是硬硬粗粗的，很粗糙很硬，这个要用刀子给它削掉。好，那我们削掉之后，我们就把我们的香菇头全部都给它拍一拍。大概要是这样子，所以我们给它全部都拍一拍吧。好了，我们拍完之后呢，我们就稍微给它撕一下哈。我们要弄到油饭里面，不要太大块。那我们撕完之后，我们接着就来调味吧。好的，那我们的助料都备用好之后，我们就先来切我们的蔬菜吧。那我们红萝卜切丁，那我们芹菜洗干净之后一样切丁，那我们香菇把水挤掉之后切丝。再来，因为刚才在看冰箱的时候还有一片素火腿片，那我们就顺便给它切进去吧。那我们这个火腿片就给它切丝。再来我们会需要姜末，所以我们姜一样先切片，切片后我们就给它切成末。好的，我们材料都备好之后，我们就来做我们的油饭吧。在我们开始炒我们的料之前，我们先把我们香菇头还有我们腌好的这个素肉条先做一下调味。那我们会需要一点点的姜末、五香粉、盐、黑胡椒、白胡椒、沙茶酱、香油，芝麻油或者是麻油。最后一颗蛋，我们就给它拌匀吧。那我们这个泡糯米的水也要给它沥掉。好，这时候我们就把我们这个丢进去。那我们这时候先把我们这个素料先炒好之后，给它捞出来。那捞出来之后，我们再来炒我们的糯米。好，这时候我们把我们的姜末丢进去。丢进去炒，姜末丢进去之后，我们就丢香菇，然后红萝卜，接着我们把这个火腿片丢进去，然后这个素肉，还有香菇头，再来就是冷冻毛豆，然后把我们的糯米丢进去一起炒。那这时候我们要加入水，那我们与其加入水，我们把这个泡香菇的水加进去，因为我们是用1杯的糯米，所以我们加1杯的香菇酒。这时候我们来调味，我们加入一点点的酱油，大概1汤匙左右，然后加入少许的盐，然后2汤匙的糖。然后白胡椒，加完之后我们稍微试一下它这个汤的味道，如果够的话，我们就不用再做调味。这个就是煮到它水收干，水收干之后呢，我们电锅有一个这种蒸笼架，然后我们把这个做豆浆的这个布放上去。等一下我们水收的差不多的时候，我们就给它装到里面，然后放到我们电锅里面。去让它蒸，快好的时候，我们加入五香粉，还有麻油，然后给它拌一下，就差不多可以给它捞出来，放到蒸架上面，然后进电子锅里面去蒸。好，收的差不多了，我们就给它拿出来。OK。那我们需要弄几个孔洞，
那我们就去电子锅那边吧。好，那我们电子锅这边，我们先把里面装一点点的水放进去。那我们把它盖起来，然后我们选择蒸煮，然后设定15分钟。我们设定15分钟，那就炊饭。那15分钟后，我们的油饭照理说应该就可以吃了。我们就15分钟后再来看看吧。好的，15分钟到了，那我们来看看我们这个油饭有没有成功呢？油饭的米是软的哈，所以应该算成功了吧？那我们就稍微等一下，这个时候它刚好的时候，我们要把我们的之前准备的芹菜丢进去拌一拌。我们的芹菜，丢进去，然后这时候给它拌匀。我在想说，芹菜如果一起下去蒸的话，应该会变太软不好吃，所以可能等它好的时候，我们在最后再给它这样子拌一拌，应该会比较好吧。好了，那我们这样子，我们的油饭试作品算成功。我们今天的这一步，看我是如何从一开始去了解一道料理，然后再去试做，到最后慢慢的试做成功之后的影片就到这里啦。那正常的情况就是这样子试做完之后可以了，我再从头再做一次。那今天是比较幸运就做一次就算成功了，至少卖相跟味道都蛮像的啦。有时候也有那种试做了几次1、2次、2、3次，比如说之前的鳗鱼饭，然后盐烧鳗鱼，这2部都是试了蛮多次的失败蛮多次的，吃焦掉的鳗鱼也蛮多次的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里了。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那个小铃铛。我们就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